1933年完工的三峡桥是日本人山川庄一设计起造的，桥长31段，93公尺。双边边仔的护栏桥梁设计做圆弓形，外形险目，是三峡三角影。三峡旧地名，三峡在地腔口安溪腔的发音，打上误做三角影。三角影是溪流三角的所在。咱即摆回来顶悬，这个括弧顶悬遐接落去哦。拄则讲甲这个桥外形险目是三峡的旧地标吼。看到二人时代的旧桥相片，就亲像软过时间的磅空同款，对即摆这头通到较早的迄头，看到三角影上100年的风采。